这个服装不对是吧？这个服装不对，这个穿专业服装跳好看。跳欢快一点的，给我凡哥。开心吗？跳那个什么801，那个是发财。这个舞蹈是送给我凡哥的，送给我凡哥的。凡哥说。注意身体，注意身体！我不能说那个字儿，我要不然会违规。注意身体，注意身体！喝一点蜂蜜水，喝一点蜂蜜水。感觉我迟早要火，真的吗？对我这么有信心吗？我的那个礼花，小礼花在哪儿？给我拿一个。流量也不是一直都有的呀，很正常呀。我有的时候上千，有的时候就几十，有的时候就100多，有的时候还能5000，很正常。流量不是一直固定的哟，宝宝。凡哥，我要给你放个烟花。我刚买的烟花就是给你买的哟。来。咋拧不动呢？咋拧不动呢？咦？啊！开了，吓我一跳！我去，吓死我了！这个好可爱呀！谢谢凡哥的跑车。谢谢凡哥，谢谢凡哥！我去，笑死我了！再来一个。第一次放，吓死我了！这凡哥刚买的烟花，快看哇！好看吗？开心吗？开心吗？谢谢我凡哥给我点展馆哟。